这位小善人，长得挺甜，下手却烂得很。第二集喽，我就不相信。你说，其实在这个时候呢，但是真的让了很大的一个地步，不愧是。人是一个颜狗，就是看脸的哈、哦，看人家漂亮，所以其实还让了不少。这时候呢，还可能是仗自己的那个能力也挺强的，还调戏人家，让着挺甜的，下手挺辣的，都可以尝味道了。这孩子真是赞了。我们继续看下去。好，这时候我们的温大山人来出马了。之前有人同那个整理过。好几次那铃响，说那个是免铃响的声音啊。事实上有很多很多的意境，有很多在以前的一些古装剧都很喜欢把免铃的声音放进去，作为说主角的心动或者是一个重要的一个关键点，这是一种暗示。好，因为它就会在整个音乐里面造成一种突兀，一般都是在讲的是心动。我们不得不承认，可能在那瞬间老温对阿旭那个的反应，就在乔看向他的时候，他对他应该是觉得他非常的特别，没有什么一见钟情的。好，应该是刘云炯公布时，他看到刘云炯公布之后才开始真正的对他引起兴趣，因为他一下就站起来了。那至于阿旭是不是真的对老温的感觉和那么强烈呢？我觉得他在桥头看向客栈的那一眼，他是真的有看到一个形象，但就阿旭的情况，是种下七窍三条筋，后来的三个月，应该他的五感已经慢慢的消失了，所以他对于看比较远的东西，事实上有一点点困难。所以我们其实从后面的剧情可以看得出来。看远的东西呢，大概老温这边是没问题，我们都知道练武的人目光如炬，所以眼睛是绝对没有问题，但对于阿旭来说他其实是吃力的。而这一次老温亲自出来把那个绳子给扼住了，我们就可以知道这应该是第一次阿旭切切实实的看到老温的样子。所以说他说不被他的美色所迷惑吗？小说里面其实真的没有写到老温的美色，倒是写了不少阿旭子书的美色。在小说里面阿旭是美人啊。我们知道这个收绳子的这个动作，他们也跟导演 battle 了好久，跟他们研究了好久，怎么样说不管是长物腰的很好，武功不行，眼光也不行了。哦，我们张张包这种的委屈的样子，我看来就觉得好可爱哦。那时候就觉得眼睛亮亮的，真的，我那时候那一瞬间，我真的忘记他脸上涂的那些黑黑的东西，我只是觉得他好可爱啊！这眼神，不是漂亮，就觉得他好可爱、好委屈的感觉哦。这，真的是哲瀚真的把这个演出来了，我的天老爷！脚臂无状，见笑。岂敢，助我梦浪才是。之前也有人说过他，在讲到梦浪，我之后也会稍微再提一下，反正之前的人有提过，那再讲一次也无妨。又发现到很多人在 cue 以前的梗，但事实上在一开始大家在追的时候，已经有无数的人都已经说过那些梗。我觉得他们会反复 cue 那个梗，要不就是忘记，要不然就是他们是新上山的，比方说去年才上山的那些人，那真的是很多梗不知道，那太多了。那豆瓣那时候真的是我没有办法进组，只能够去浏览而已。本来想要贡献一点什么，他们说只能够写黄文，本人就是不会写黄文，这是问题、啊、好，除了这一点之外，其实呢，温客行他的拱手作礼的姿势其实不是属于文人，所以呢，一开看起来的他就比较像是他也是江湖人士，只不过这个动作也太大了，你这样拱手作揖其实还蛮侵略性的，会让人家觉得攻击的嫌疑，所以这个要注意一下，往后面收一点比较好。让我觉得老温啊，你不要炫耀你自己长高手长行吧，看对眼了。那时候就觉得他们两个真的是看对眼了，所以说这又后来听说这个并不是第一场戏，那是后来的戏。那果然难怪我一直一开始都一直搞不清楚
到底为什么有的时候他们两个人看的眼神看对方，有的时候看起来好像是陌生人不认识的人、啊、就是像那个同事，有的时候看起来就像是恋人在看的彼此那样很炙热，而且是在有一些我觉得不太合适的那种情境里面。就比方说我记得大家很多听说很多人就是被老温在月下摇扇的一个情况所迷，说好看，我没有被那一场戏给迷住。我那时候只有感觉是他是说老温在上面看着在下的他在那个窗上、啊、窗棂上那边坐在那边看热闹，看镜湖山庄的热闹，阿旭在下面在地面、啊、他们所以说道理来说他们应该已经在这边，我是说在是，而且他也兴致高昂的邀请阿旭跟他同船，那其实那时候应该是认识对方的，可是那时候老扇子好像是在看不认识的人的感觉，看着阿旭那时候的表情就是你叉叉的，你怎么在上面啊，你怎么不帮忙啊，你是来看热闹的还是你就是凶手呢？所以说他们两个人的眼神让我觉得等一下那种感觉是你们两个人真的认识吗还是不认识啊？因为在这个客栈龚俊很明显，我说的是龚俊，真的是龚俊很明显，他不是只是打量着阿旭，而是含情脉脉看着他。这一次这个明明是初次见面，那应该是很好奇的打量这一个从来不认识的人，所以用含情脉脉的眼神看着他就不对呀、啊。现在理解，对，我才会那时候我就因为我不知道中国大陆那边怎么拍戏的情况，因为台湾很多的有的时候是按照剧情的进度，当然会因为有些场景的关系可能有些会先拍或者有些后拍，我也知道，但是我没有想到他们这样子分场景的 range差这么多，我真的不知道。所以那时候我觉得好奇怪，怎么他们的眼神有时候非常的炙热，就好像是盯着自己所喜欢的东西，有的时候好像是我们第一次见面意思，然后意义的看着对方，我们就可以知道了。后来看到花絮才知道说拍这场戏的时候已经算是蛮后面的，然后讨论，就那时候我就觉得他们该不会已经有一些基本交流了吧？不方便多说。啊，是那个酒壶是人家店家的，记得还人家的。孩子就是好孩子，归还了人家的斗笠。原来你也有功夫，那便是江湖上的朋友了。失敬失敬，头先多有怠慢。在下张成岭，师出五湖盟之镜湖派，请问这位朋友师承何处，姓甚名谁？不敢。不敢，朋友身上可是有伤还是有病？奴才无门无派。少爷，咱们走吧，别动。他们这两个对话算是很基本的，师承何处，还有问对方的姓名，这是一般在江湖上面或者是我们之前看到武侠片非常容易看到的，所以这么的经典的那种对白台词我已经在很多的电影看很多的日剧已经看不到了，连 cut 都看不到，有这种的基本的对话，我的天哪，所以很用心哦。你的不才无门无派这个很重要哦，才其实在谦称自己，他不是说他叫做不才无派，虽然后来我才知道这个门派的东西是在那个就是武林每一个那个派系那个门派事实上都是比较后来的，因为大家可以去看网络上面有提到的那个派系，事实上并不是在古代就有的产物，它是后来的。那门派呢，比较有可能是类似学院的那些，好，武功的倒是没有，就我所知道的应该会比较像是你所教的，然后呢这是有关系，因为毕竟以前的人非常的重视什么，重视就是进军赶考，然后拿了的官位，所以门派这个也应该是延伸于这些
哪一些师傅啊，或怎么样，或者思想的学那些思想的那个潮流，那些流派，后来才加进去武术的，并不是说之前没有发展过武术，应该在以前的对于武这个事情就以前是属于近身攻击，所以只要能把对方给置于死地，那时候倒是没有很多的花俏。我之前还曾经被一位学长曾经就听他说过，嘲笑过，真的，他就真的当了你的这个学妹是念的是中文系，哦，他就上面说啊，他说那些武侠片啊都是骗人，因为呢，大家打去那个剑早就钝了，怎么可能的事情？我心想说，学长，虽然我年纪小了一点，但是我也不是无知，我当然知道他们那种的，电视上面那些武功绝学，它事实上是只是卖。但如果发生了像这，殴打的时候，或者是对打的时候，一定会用简单的方式置对方于死地。他说的就像日本剑道，像一击，老实说，我练的剑道也没有看过人把我一击毙。包括连西洋剑也是一样，其实还有一些小的动作，事实上它是位个几还是有可能啊。像这么那些花俏的技术，的确我们现在看来都觉得这其实是不但伤体力，甚至还蛮容易致命的，所以他们那个真的是夸张了。快要扯远了，天哪，对不起，我们这边的那个声音挺多的，还菜呢。好，如果你有听到的话，那就大家是睁一眼闭吧。好，那我先讲到这，才几秒钟就讲了这么多哦，不再讲下去了，要再讲下去的话，我们这个二集可能要多了，好，就我们先在这边了，拜拜。